不只是美国这么说，印度时报哈也说095型啊就可以呢跟俄罗斯制的阿库拉级的核潜艇媲美，但096因为巨浪三哈从南海发射可以打美国，然后呢他说大概是武昌的造船厂在造这两艘舰，而且呢也比俄罗斯的北风之神还要更优秀。将军刚刚也提醒了，北风之神哈其实不是现在造的，中国大陆有后发先制的优势。好，中国大陆核潜艇是这样子，但是呢有一些西方哈常常会怎么样唱衰中国大陆，甚至是造谣哈，这已经是假新闻了。但是我们还是要提醒一下，就说什么呢？为什么西方那么忌惮，甚至还造谣啊？来看到哈，8月22号的时候，我们当时其实有这个消息，我也是很震惊，但是我有 hold 住。为什么？我觉得这很假。好，因为呢，8月22号，海外的社交平台上流传这个消息，说什么一艘中国核潜艇093在台湾海峡附近发生严重事故。第一时间，台湾的国防部这边说没有这个事情可以证实，美国海军专家也说没有令人信服的证据来支持这个报道。然后呢，台湾的小舰长吕师他就说了，他说一个很大的真相，台湾海峡水深大概150公尺了哈，七寸吨级的这个核潜艇怎么会走这里？他说我也是醉了。这个，所以。台湾海峡基本上不是潜舰的战场了，因为你还晓得我们外面还有一个外闪顶洲很大，那是代表都露出水面了。这个地方水域叫做台湾滩，滩跟海是有差别的，要不然我们那个蚵仔怎么种到那里去了？对不对？所以基本上说093在这边沉，我不要听新闻，你只要看有没有救难船去。对，有救难船去，那可能就有海难。救难船呢，又全世界很稀少，因为能够打捞潜舰的救难船没几个国家。是，所以这个东西，没有哪个国家说我的潜舰出了事不救的。怎么可能啊？要救，不管去租也好，借也好，自己一定要去救，他一定有救难舰去嘛。所以第三个，美国的水下监听多厉害，上次北溪被爆的那个瓦斯管。对，美国监听都听到两次爆炸声了，他可以推断这个爆炸点，不知道呢，这怎么就会不知道？对啊，如果说他要唱衰你，他拿出这个证据来，你也跑不掉。没有啦，我们只是怎么样哈，拿出来让大家笑一笑啦哈，因为这是西方哈，都是反共的媒体哈，他们所做的。看新闻要看门道，对，看门道，所以我们第一时间没有报哈。我不听他们讲，我要看你有没有救难船去。对，好，另外再来看到中国大陆哈，这个重返海权大国嘛，那现在哈，这个福建舰只剩一条的电磁的弹射器哈，被工棚覆盖着，意思就是它即将要海试了，所以看2024年年底就会进行入列了，2025年上半年就会入列，这是最快跟最迟。然后呢再来看到中国大陆也许在2030年前有没有可能机会拥有6艘的航母呢？包括4艘是常规，2艘是核动力的航母，大家都高度关注这个东西我想福建舰大概是最后一条传统的、这个、常规动力。那么核能动力能不能那么快啊？可能不会像前面那么快，因为它是跨带了。对，跨带了。它跨带一定要前面海试，福建舰海试、山东舰海试、辽宁舰海试，很多经验数据拿到这个新的核能推动的航母上，它要做参考。所以这个事情也不是一蹴而成，就是说它要花很多，因为这是跨带东西，跨带东西一定要研究实验的稳扎稳打，实验的时间要长。然后试验成功了才会不后面就会出来。你像前面要不是辽宁的，后面就没有山东跟福建嘛。是。那山东跟辽宁又差很多，福建跟山东又不一样。差更多。差很多。所以你可以预计下一代，但预计中国大陆的这个，你像潜舰都能做超马力的核子炉啊，原子炉，航母上应该不是问题啊，它空间更大嘛。对对对。问题就是说它这个航舰。要做些什么样的改良？我想它第一个会扩增它的飞机的容量，是因为目前山东海福建舰的这个载机量都比不上美国的船，因为它11吨，11万吨，我们这边才8万吨嘛，6万吨，所以它一定会增加它的容积，带更多的飞机。带更多的这个攻击武器。对，所以那个刚才将军讲了一个很大重点，他觉得说哈，这个现在福建舰是最后一艘的常规的动力，也许004型的这个开始在建造哈，它就已经是核动力的航母了哈，所以004、005这些哈就会越来越多都是核动力航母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点。另外再来看到说到了海权中国大陆造舰能力也很强，那将军也不断提醒说马伟民他把这个呢
核电哈、哦、这个所谓电磁弹射这个技术，这个发挥到极致。所以呢，我们知道说有什么，有航母会用到哈、哦，然后呢，这个包括了095、096会用到，还有什么呢？难道连这个054也可能用到吗？那真的是太厉害。因为将军也提醒一个观点说，哈，中国大陆有这个东西之后，就会也会往下、往上跟往下都有可能的。好，054B 哈，我们都知道哈，哎，它是一个很强的哈中国大陆的舰艇。但是现在它会不会呢？采用的是两套垂发系统，一套就是电磁垂发系统呢？垂发系统很重要，我们不断提醒，因为呢它是提供护卫舰的防空能力啊，也可以击落对方飞机啦、无人机啦、导弹等等的空中目标。然后现在传出来说，054B 它宽度大概是18米，长147米，排水量大概5000多吨。但是呢，也许有一套是电磁的垂发系统，那这有什么意义呢？因为你任何一个航母旁边没有个两三条这个护卫舰啊，航母也很难生存的。嗯，因为现在全世界都有反舰飞弹，对，反舰飞弹是小兵立大功，进来的话航母受的损失不得了，所以它一定要很完善的，就是美国讲的神盾咒事件嘛，保护就是要做防空网，把这个航母围在中间，滴水不漏的，让飞弹不能进来。嗯，但是现在反舰飞弹的技术有很多种，一种是高空直接往下打，一种是贴着海面掠海，掠海你又要防范这个雷达不容易看到的掠海，掠海比较难看到，还要防水下。哦，水下对核潜艇啊，将军提醒了核潜艇。所以你看啊，它航母一条一条来造。嗯，当然，我认为航母要造的时候，它的护卫舰是不是要增加？当然要。好，嗯，更多护卫舰增加，防范敌人的攻击，它这个大区也要攻击性的也要增加。嗯、是是是。所以你每造一条航母，它带动的不是航母那一条船呢、啊？嗯，它要训练多少个飞行员？你算啊，要训练多少个航母的操作人员？对，要训练多少个舰载机？要训练多少个护卫舰？哦天哪！哎，所以太多了。所以它是，你看一个船，它是带动一系列的东西。嗯，所以是战斗群嘛？我们都说航母战斗群，航母战斗群没有一条航母敢单独出来的。那现在单独出来，雷根号那是作秀的。对，自由航行嘛。嗯，他还会告诉你我无害通过。对，只是他没人公布就是了。OK， 免得人家那个嘛。嗯，所以我无害通过一条船过来，是或者顶多带一条驱逐舰。嗯，带一条驱逐舰是不是战斗姿态？对了，战斗姿态起码带5-6条，浩浩荡荡。啊，浩浩荡荡，有反潜的，嗯，有空中这个侦察的，那后面又有殿后的。左右对后面都要有船呐、啊，哎，核潜艇更在前面了。对呀、啊，核潜艇也要跑早在前面了。所以以前潜艇不在航母的序列里面，是它速度太慢。哦、嗯，现在能够潜舰可以跑到32节，跟得上了。我们很多水面舰都跑不过它，还跑不过潜舰。嗯，你想想看，潜舰的作战威力跟航母两个搭配起来很凶悍。哦，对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斐尔益生菌，含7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斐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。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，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维生素 C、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7大保证，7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。